今天这一集要来开箱，10月的时候有去一趟韩国嘛，然后我们在 Olivia 买了超多东西，基本上都是网路有些人推荐说，一定要买的，对，好用的啊，可以跟大家反馈一下我们的使用心得。那我们先从好用区开始，所以我就先推荐一下唇膏的部分。那阵子我发现很流行果泥状的东西嘛，像现在的腮红其实也是果泥，然后像他们的韩系唇膏也是有一系列它是出果泥的。我本身是蛮迷恋韩系他们的一个咬唇妆，因为我记得之前兰姿有特别出一款，它不是口红涂上去它就直接是双色的嘛，我还有回购，然后但是后来韩国他们就退烧了，这系列的产品就比较少。我真的不夸张，我涂上去直接吓到自己。惊为天人，果泥是涂上去直接就是要唇妆，它会有漂亮的雾感。基本上我觉得它的量并不会到很难控制，我好像不管怎么涂都是咬唇妆我觉得它这是神奇的是在这里它这个系列就是上起来会嘴唇很舒服，不会扒嘴唇，很多雾的都会扒嘴唇。它是一个很滑顺的泥状的东西，但是它不黏，它也不稠。韩系有一点像白里透红的那种，就是不像欧美，它是颜色色块比较重一点。因为我皮肤是比较白，然后我整体试下来，我是觉得02号，然后跟比较橘色系的01号。这两款是会比较推荐的，让我吓到的是01号，因为橘色其实是真的蛮看个人的。我觉得它涂上去呢比较活泼，然后比较日常，活力感。但是这一系列的唇彩的确它没办法持久。我是很懒得在唇上花很多功夫的人，真的认真的去打一个底色，然后去上车前去画唇框什么的。那基本上就是你可以用一支就可以抵掉那些动作这样子。下一个，这个是那个护唇膏，是那种超级油脂底，就是挤出来是油的，就比较适合晚上擦的那种。我觉得对我的嘴唇的修复力就还不错了，就是晚上后擦，然后早上起来会是嫩的状态。我觉得对一般型的嘴唇修复力就还蛮好的。那下一个很有名的吧，独岛防晒，甚至它是在某一区，然后有那种系列组合，所以我一次是买3条的。我本来是没有心动，因为我对于防晒，我有时候是比较需要润色的，就是上班的时候比较方便。那因为他们家这个是没有润色，它基本上就是比较通透的那种，所以我那时候是很犹豫说到底要不要买，是不是对我的实用性没有那么大？因为还有一种上妆方式是你涂这种透的防晒，然后去加气垫粉饼。开始在用的时候，我自己觉得它的质地是很舒服的，但是我觉得它是偏水状的，它是偏比较水。我觉得它的脸部是很容易就吸收，比较不会卡或是难推。假设你本身肤况就很好的人，只要简单的这一条，然后加气垫就可以了。所以它就是很适合妆前。它很适合，就是你天生资质好，你想要打造水光肌、水光感，是不是那个？对，韩系最近很流行水光肌，至少不是上妆感这么浓的，基本上不会太多的粘稠感，它没有一个存在感很深的感觉，还蛮推荐大家可以用的。我的防晒，我其实就是呢2个牌子我在选，因为我就是想要润色的。只是防晒非常多人推，是因为它擦起来也是很水润型的。它是紫色的，紫色就是会。反正黄肌就是可以提亮嘛，然后它也是，我觉得它擦起来也是超级水，超级水，它很透对啊，然后就是微微的提亮，所以就一样，如果你是皮肤很好的人，你可能就擦完色阶提亮以后，就稍微撒个粉就好了。质地其实应该这个更水啦，它的话可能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润色的关系，所以它还是一点点在，已经很淡，然后又很好推，然后我觉得润色效果也算蛮自然。再来下一个很夯的绿番茄精华液这样。那时候绿番茄好像是缩毛孔。对，那时候正值快要冬天嘛，10月的时候，我冬天的皮肤会很容易干，所以我冬天都会用一些比较保湿的保养品。有一罐已经空空上了，睡前的保养都是会涂这个精华液，然后配上乳霜之类的，因为我觉得它蛮湿润，所以夏天可能真的要很看每个人的体质。我自己觉得它的保湿度是很足的，就是你感觉得到它很水透的感觉。但一样很好推，涂完它是不会扒皮肤，但是它会有一点点黏黏的感觉，一点点而已。所以它真的会缩毛孔吗？可是我本身毛孔就没有很大，但是只是说保湿力是很够的。它这个是联名，然后我有一罐是皮卡丘，一罐是杰尼龟，而且你们要注意看哦，它这个就是会写绿番茄 NMN， 因为它有很多类似这种绿绿的东西，但是有一些不是精华液。
而且好像有别的牌子跟它长得很像。大家特地看一下，我在网络上看到有人买一个毒岛什么，他要说骗人，这有多好用，害我都长一堆痘痘，然后就有人把它圈起来说你买的这个是洗面乳，所以它都没有洗，难怪长痘痘。真的不确定，你就是翻一下，真的。就是花一点点时间翻一下，好幽默，至少不会买错。这是什么 S Nature 的角鲨烷的那个妆前保湿，那时候有2款，一个是这个，后来大家都是推一个黄色白色罐子的，后来是选择我第一个查到的，我就是想要妆前有一个比较润的东西，可是呢，就是一般的乳液又怕太油，然后后来我就选这个我本人是蛮爱的。这是妆前保湿，对，妆前保湿。可是它就是有一种润乳，我觉得对，所以已经到乳霜了觉得对我来说有点重。真的吗？我觉得完全不会，它是很乳转水的感觉，就是你可以感受到那个咕溜咕溜感。我觉得跟一般乳液比起来，它算是蛮不厚重的，在妆前来说是没什么负担。所以你用这个上都不会有任何卡的。不会，我自己觉得有点夏天是没办法用，冬天还行。下一个腮红的话，这是 Daysic。我在去韩国之前，太多 KOL 都在团购，应该陆续也逛了3家以上的Olivia吧。每一个我要的颜色全部都没货。我最后买的是什么9号，反正他们有名的就是4色腮红嘛，总共4个颜色，右边2个我几乎没用到，但是它旁边有一个蓬蓬粉的感觉，就是说法令纹的地方稍微上，它会有让你把它填薄的感觉。然后另外一个就是那个粉红色，就是膨胀色，所以会让你的苹果肌看起来比较蓬。都用左边2个颜色，填充感来说还不错，但它的质地就是一般腮红的质地，这样就是蛮容肤的，粉质算细，不会太显毛孔。我的有阵子萃大家都在用那个导购连结，它基本上呢就是它这个是外泌体生发的，但是我没有认真查它的内容物是什么，只是说发现很多人推说会生发什么的，我自己感觉是它在我一些比较边边角角的地方细软发有长出来，它前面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刷头，你这样子转它就开了，然后你就可以挤，然后它的精华液就会从这里出来。可能半干的时候可以挤一点点，然后再用头皮按摩的方式把它梳开，它会有一点像薄荷凉凉的感觉。有沾到这个的头发都会比较硬一点，就是很像你上发胶的感觉，但是并不会到你吹干还会结块。我妈很喜欢哦，她在用第3天，她就说真的有长出来。她试过很多长发的方式，后来我就一直在帮她寻觅各种长发的东西。应该是说，因为头顶有时候都会看到她的头皮，我觉得她认真擦了以后，看到的头皮的量好像变少。再来是最后一个推荐推区，非常后悔没有多买。我这超爱这个口气，它是被韩国誉为约会神器，就是你吃一些像韩国人他们都很常吃一些很重的东西，所以你出去约会的时候，你不能就是带着泡在嘴跟约会对象讲话。我自己是很讨厌吃蒜头，我讨厌吃蒜头的原因不是说不敢吃，是我很讨厌那种从口腔深处发出的臭味。基本上一是我很讨厌从人家嘴巴里发出这个味道，第二我很厌恶自己感受到自己发出这个味道。有一次我就想说这东西有这么厉害吗？然后我又吃了一个蒜的东西，我就喷了一下。第一是它的感受非常好，它基本上虽然是薄荷，但是它不会有太多的其他香精味，再来薄荷味道没有很重，完全不刺，它是一个很清爽然后淡淡的薄荷味，所以我那时候一喷的时候，我就会觉得它整个感受上是非常好的。但是我后面又会担忧说，这么清香有办法镇住蒜头吗？我是打一个问号。就还喷了没多久，大概3到5秒，我整个口腔里面的味道，我是说深层哦。你知道台湾做的那些臭的东西有多臭吗？它真的会臭你整个喉咙，但是完全没有。消失了，整个味道消失。它很厉害，它不是说只停留在口腔，是从喉咙深处的那种蒜味都没有，而且喷一下就好，不用喷太多下。我超舍不得用，我现在都只用非常一点点，然后舍不得用也太快。这个真的很厉害，我就再也没有那1-2天厌恶自己的时候。好好吃哦！我真是建议每一个女生男生至少要备5瓶，慢慢
使用，我就觉得我下次去韩国我要再搜刮。再来是中等区，中等区就是不好也不坏，可买可不买。这就是那个多惠代言的 OBG 啊，最有名的那个。那时候呢是帮我同事买，几乎也是跑了2、3家都缺货，不过现在康是美都有。之前非常流行，尤其是去年夏天的时候，防晒棒全部都是。对。然后防晒棒就是大家觉得涂了方便不黏嘛，那它的感受是什么呢？它根本就没有感受。你知道吗？就你不知道你擦了什么，就是很像是小朋友拿了一个玩具在你手上挥。对，就是你没有黏感，然后是真的很清爽。可是你甚至不知道，我如果带着这个去海岛国家，我会害怕的那种。就是我到底有没有擦到？对，对我来说是有点没安全感的东西。可是我也是那种没有看到实际有上到我身体，我会不知道它有没有上上去，我也会担心。对啊，很可怕因为我没有用过防晒棒，这是我第一个，所以我不知道是不是全部都是这个质地。再来我的话是这个牌子面膜，就是很多人都推，你基本上进 Olivia 呢，它是放蛮前面的，然后你会发现很多人在搜刮这一个。然后我买了一个是积雪草嘛，近期比较流行积雪草，我的面膜都是买比较保湿的，我觉得它是敷完不会有太明显的抓脸感或是黏腻感。基本上我觉得就是一般面膜，我没有感觉到特别惊讶。有些人他敷面膜是会很明显的感受到自己毛孔变小，或者是脸保湿度提升什么的。然后我自己在敷这个的时候，我是觉得还好，它其实就是一般面膜会带给我保湿的感受的这样子的程度而已。你们就是可买可不买啊。我觉得跟其他面膜比起来，对我来说差异性比较没有那么的明显，可以当成是送人的好东西。应该大家就是觉得 CP 值高了。再来是不推区，哎呦，这个也是 Roman 的。我跟你说，一个品牌有好就有坏东西。韩妞除了刚刚我说的咬唇妆，再来还有一派是玻璃唇、果冻唇最对果冻唇那种涂上去那样 bling bling， 然后很水，保湿感很重。实际上我涂上去的时候，第一是我觉得为什么有凉凉的感觉，好像加了一些薄荷，我很讨厌嘴唇上有凉凉的感觉。那时候刚涂上去就已经很扣分，水润的感觉没有像涂上去会让我觉得啊我变果冻唇了这样子。他就是要追求它的那个玻璃光啊。我今天涂一个再保湿一点的其他品牌的唇釉，就是基本上是一模一样的。我觉得它的存在感比较重，它存在感超级重，然后又掉超快。基本上这个你喝完水就没了。大家就是觉得那对我来说是没用，它现在是躺在我家的抽屉里面。再来换你的。我们去的时候也是这个粉红色系列，就是一直都放在热销区。然后它就是 PDRN，反正最红的2个就是 YPT 跟 PDRN。对，PDRN 大家就在讲修复嘛，然后因为它不是那个美容仪很有名，所以大家呢几乎都是用它，然后加美容仪，然后你就会看到你的水光肌跟烹润感。不知道是不是比较适合年轻肌肤呢，或者是还是我没有搭配美容仪呢？要针对烹润或者是什么气色变好，我觉得它可能就是有一般的保湿力，对我来说是看不到功效的精华液。对，所以有点多此一举，感觉是噱头精华液啦。但是可能大家真的搭配美容仪的那个烹润感很好吧。然后加上我刚刚感受的那个质地，是它整体是比绿番茄还要再重，对，很明显的再重一个层次。对。再来下一个，2个我可以一起讲，好像法妆喷雾第1名。然后这个就是护发精华第1名，主打都是什么？2个的香味也是大家都讲，这个是要冲掉的发膜，这个是免冲洗的护发。发膜的部分，因为大家都会说它修护力很强，可是我觉得它是洗完的，冲掉之后大概可能维持30分钟到1个小时。可是我也不是特别受损的头发，但是对我来说，它不会让我一直持续感受到柔顺。它有名的就是它有一个珍珠光，因为被我用光了，就是它说摇一摇，你就会看到里面有一些珍珠粉在飘。就是你在吹头发的时候，你一定会这样。我一开始没有想那么多，我就想说，奇怪，我的手上怎么全部都是亮的？超级可怕，就是它里面的那个珍珠光泽就是在这边。那就不是认真珍珠光泽，它感觉是特别上起来一片粉，我就不知道它不是一个精华吸收的东西。反正我看大家的试用都好像那个头发真的是有柔顺感，我不知道它那个光亮粉是为了让它看起来很梦幻，对头发来说是没有作用的。它这个感觉光泽有一点像外加光泽，它不是从内而生的光泽，它是给它一个梦幻的感觉。我觉得 Fino 的感觉是真的会顺很多，明显的柔顺感。对我来说，它的滋养度更好。我看到很多人说持香很久，对我来说也还好。对，再来呢，这
这个是为什么要把它放在压轴呢？这一罐大家网络上称的有多夸张？他们都是说空姐喷雾，然后一定要买。那我自己本身对于喷雾的要求就是不高，喷雾要么就是定妆，要么就是保湿。在我还没有体验它其他功效的时候，我就已经没办法了。我自己是一个鼻子很敏感的人，只要是有一点点太刺激的味道，我就会打喷嚏。我本来想说，我第一次使用它，那我也用的跟植村秀的方式一样好了，然后我就这样子，马上就哈啾，然后我狂打喷嚏。它是会直冲你的鼻子的，对，它直冲鼻子，然后进去喉咙，然后我的喉咙开始卡卡的，然后我的鼻子开始就是很痒很痒。那一瞬间我想说已经世界末日了，就是我有一种好像浓雾笼罩的感觉，我就赶快离开房间，因为基本上我是很难再吸一口气，因为我喷过很多喷雾，基本上不太需要憋气。第一次喷真的会吓到，因为它就是冲到你的鼻子里，然后是呛的那种。对，你要跟它共存的话，你可能真的需要大量的憋气。基本上这一支报销了，它不适合喷脸。鼻腔敏感或是气味特别敏感的女生，我是建议真的不要花钱买，它当时是没有试用的，所以我们根本不知道这个东西。那以上就是我们在 Olivia 买的所有东西，这样我有加买棉片，你有推荐的吗？其实有我后来早上都改成用那个棉片，因为它这种比较偏清洁型的棉片，然后擦的话它是有点颗粒，然后你擦的时候会有时候真的会看到黑黑的，我觉得板管颗粒会变少，有一种平滑的感觉，我就觉得当清洁型的棉片还不错。好，以上就是我们使用 Olivia 的网络上的推荐品，用了5个月的这个心得，供大家参考一下。那喜欢这支影片的话，记得按赞，然后订阅我的频道，追踪我的 IG 跟粉丝专页哦。那我们下次见啦，拜拜。